小燕的离开是祝福，支持小燕。你们怎么都这样说啊，叔叔阿姨哥哥姐姐们？收了好多东西，这个是桃胶，可以看。这是藏血参，什么东西？这个是木耳，白木木耳。很多东西，就是谁？我们等一下小燕子直播。你们怎么都在直播间带小燕的节奏啊？叔叔阿姨哥哥姐姐们，这好，这样子不尴尬吗？你们觉得？支持小燕。我今天收了很多东西，都说小燕。小香菇，很多东西给你收。小小燕的。叫小燕来，哎，你们叔叔阿姨哥姐们，你们不要打小燕了，小燕一会儿，小燕。哎呀，我真的，小燕，哎呀，我的天，你们这样，我好尴尬呀。没事儿，阿罗，渴不渴？那儿冰箱有水，也可以喝。小燕，我都不知道说什么，真的被你们节奏带的，全部都打小燕的字。哎，你们这样子，阿罗很尴尬呀，我也很尴尬。小燕。小燕你在不在直播间啊？你在的话，你跟你粉丝说一下呀。全部都带节奏。没事，你不要不开心哈。没关系。人家阿罗今天只是来帮我一起收山货，然后拿东西嘛。太晚了，他就跟我一起在亲戚家里面。阿罗，小燕，我们在等你。没事。你要不要过来打个招呼呀？给叔叔阿姨哥哥姐姐。拿个凳子有没有？找一下那边好像有凳子。那边有没得？感谢点赞。叫小燕，哎呀，我的天！你们全部都说小燕，小燕，我都乱套了直播。人家今天帮我收了好多山货，你们看，地下全部都是。嗯，对。今天我们一起去收的，帮我点点赞呗，叔叔阿姨哥哥姐。哎呀，你们，
行，我去打个电话哈，跟我妈。你去打电话吗？那我就坐这里。嗯，你跟他们聊一下，你电话我用一下，我电话在直播。对，你帮我打开。嗯，叔叔阿姨、哥哥姐姐们，帮我们点点赞哈。嗯，没事。跟叔叔阿姨打个招呼吗？嗯，叔叔阿姨、哥哥姐姐们，晚上好。现在达宇哥他有点事情，我帮他播一下。我看到好像那个有人连麦是吗？嗯，这个小燕，嗯，你为什么跟他在一起啊？又，我今天他在他亲戚家，我帮他打打下手，搬一下山货。就刚好可能你看见了，嗯，刚好我看见了，那么多叔叔阿姨都看到了，你们开直播不是让人看到还是干嘛呀？我就帮他播了一下，他现在有事情，等一下，嗯，意思是他现在收山货都带着你了呗？嗯，没有都带着，我今天我就他不是一个人嘛，我觉得他应该忙不过来，而且这些山货又重，我就说去帮一下忙。我今天也没啥事情。嗯，那你挺好的呗。没有啊，就是正常的帮一下忙的，朋友之间。朋友之间啊？对。你对他不是朋友之间吧？我对岛屿哥，嗯，是有好感、有心意的嘛，我之前都说过了。但是他，那你直接说你喜欢他，然后你想跟着他一起呗，你干嘛说什么朋友朋友呢？因为他没有想要怎么样啊，所以说就只能当朋友啊。他现在就以事业为重嘛。嗯，你就帮助他事业呗。对呀、啊，所以我就帮他拿他下手啊什么的，大家多了解一下嘛。嗯、就你是好心嘛，反正。对呀、啊，那你们今晚上就在那儿啊？今晚上还不知道呢，反正现在的话就帮忙打一下下手，拿一点东西。那以后就，是不是慢慢就一起了呗？意思，感觉就是，嗯，不知道，反正我自己。想按照自己的想法去帮达伟哥，他的话我不会去左右他的一些想法做事情怎么样啊。我知道我跟他分手了，但是我现在没有跟他在一起，也确实是不关我的事，但是我就想了解一下。 你要连麦这些事要怎么样？我意思是我连麦都不可以吗？可以、啊、就说句话还不可以啊？可以啊，可以。我就是，那你这句话的意思就是我连麦要干嘛干嘛的呀？嗯，可以啊，反正，哎，你不觉得我之前跟你那么好，然后你？我这边突然没有跟他在一起了，然后你就跑过去找他，你觉得你自己觉得你不那个吗？因为我是确认了他现在单身嘛，而且他的状态什么的都不太好，我就想着能帮他就帮他，而且我都是问清楚了，我就想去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，对他好或者怎么样。那我之前拿你当朋友一样，还叫你到我家里面来那个，你还。所以当时我也没有怎么样啊，都是后面你们发生的那些事情，我就觉得岛屿哥他一个人也挺可能有的时候还挺心痛他的。就感觉我现在是坏人一样是吧，然后来拆散你们俩。
没有拆散，我们都没有怎么样，只是我想去帮助岛屿哥。我没有打扰人家，那人家打扰我的时候呢？搞笑，你们说话。我也没有怎么样啊，我又没有去，我又没有做什么。但是你们家又不同意，又这样对大伟哥的话，我感觉现在他一个人好好的拼事业也挺好的。嗯，对，你说的对吗？反正你现在跟他一起，他也站在你那边，搞得我就是一个坏人。你们在哪儿啊？在他那个县城的亲戚家。县城是吧？对。你要过来吗？我感觉你好像在外面挺吵的。我是在外面啊，我在哪儿还要给你汇报一声啊？不是，我就是问一下。叔叔阿姨们都说你好主动。对呀、啊，因为本来我就说了我喜欢岛屿哥，我想追他呀。嗯，但是他暂时没有那方面的想法，我就想着大家多相处一下，多了解一下，我多帮帮他。相处喜欢一个人也是我自己的自由嘛，我想按照自己的想法去做事情。那你这样慢慢把他打动了，然后你们就在一起了呗。但是他现在是单身呀，我觉得这都是他的选择吧。嗯，我知道呀。他们都在说我怎么怎么什么没事。什么叫我变了呀？他在你旁边没有啊？他现在没有。那他去哪儿了？我不知道呀，他刚刚说有什么事情哦，然后我就过来帮他播一下，毕竟直播间有这么多的哥哥姐姐叔叔阿姨。你让他过来呗。让他过来。嗯。他在哪里哦？他在厕所还是在哪里？好像你叫一下他呢。大伟哥，大伟哥，你要过来吗？在里面。嗯，对，小燕，你要不要过来？你过来吧，我感觉你们可以交流一下。那说什么？我觉得他既然连麦呀什么，他不想跟我说话是吧？想见你吧。他不想跟我说话呗。他没有吧？我不知道他的。怎么了吗？你过来，你坐呗。怎么了？意思是你现在都带着阿罗一起收山货了呗？他想学习，我也需要帮手啊。那为什么就偏偏是他呢？那我也找不到别人啊。那世界上那么多人，就偏偏得找他呀。找他找谁不都一样吗？那他对你那种意思你不知道呀？我知道啊。啊，你知道你还这个样子，你还跟他相处。
意思是你想跟他慢慢接触呗，就像你那天说的一样。哎，你把我整笑了，小燕。什么？我把你整笑了？你自己前两天说过呀，你想跟他接触接触，然后世界上那么多人，你不愿意接触，你就要偏偏他让他跟着你。我真的挺想笑了。我什么？本来就是事实呀。请问一下，小叶。嗯。我们现在什么身份？什么关系啊？分开的男女朋友。什么叫分开的男女朋友？什么意思？这句话是？那我分开之后也还是朋友啊。对啊，既然是朋友，你管得着这么多吗？那我喜欢你才管，我不喜欢你我管干嘛呀？你好喜欢我啊，太喜欢了。我管得太宽了是吧？听我说哈。嗯。你把我赶走了，然后现在又来管我。你为什么不理解我让你走的那个原因呢？理解啊。嗯。啊。你觉得？理解了，所以。你觉得我就是因为。哎，算了，我。你把我当皮球踢来踢去是吧？你理解了那个话，没有理解我的。就是我踢一下，踢什么？把你当皮球了？我说的有错吗？那你现在什么意思吗？说吗？我没有那个样子呀。你跑到我直播间？我也给你道过歉了。那你要干嘛呢？啊？在哪儿？我也给你道过歉了，你觉得怎么吗？你不在家里吧？我不在家呀。你有什么事情？那你们都可以在县城了，那我就必须待在家里面吗？那什么意思啊？什么什么意思？你理解的意思呗。你查意思呗。意思你也在县城。你们都可以在，我就不能在呀？县城那么大，我想在哪儿就在哪儿。你查我手机定位啊？我什么查你手机定位啊？不要那么自作多情，我也没有那么变态，好不好？那你现在是不是在我楼下？没有在你楼下呀。你之前不是登录过我的那个什么吗？你是不是查我的定位啊，来找的我？刚刚阿罗说你们在县城呀。你到底要干嘛？你的意思是什么？我的意思就是不想看见你跟阿罗在一起，也不想他跟在你。阿罗说过。你还偏要这样。怎么了？又怎么样？什么又怎么样？我做错了什么事情吗？就是，我没有说你做错了什么事情啊，我只是不想看到你跟他在一起而已，除了他谁都行。因为我之前我还那么相信他，我还跟他关系那么好，他突然就是这个样子。我跟他什么关系都没有，就是朋友。
啊，我知道是朋友啊，但是他对你不是朋友的那种关系啊，他心里面。其实我觉得这都是个人的自由吧，而且心意这个东西不是说能够控制的了。啊，我知道你说的就是道理呗，我说话就是无理取闹呗。你都觉得我，唉，小孩子气呗，我就是脾气又大。我不想跟你说了，你还有什么事儿吗？我要过来。你知道我在哪里啊？你县城只有那一家亲戚，我为什么不知道呀？我都没有告诉过你在哪里，你怎么知道的呢？你没有告诉过我，我们之前一起，我们修山后不是。查了定位就查了，你何必不承认呢？没有什么定位，好不好？